ご覧の番組はシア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大社会議館。QTR。这个礼拜有要分享的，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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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跟你讲，刚刚有人问什么 A4 阿棒推 Golf 什么2014年、2015年的推不推哦？那其实我觉得车子是这样啦，车子除非是这个我比较常在 CCM 的一些厂牌啊，或者是东西啊，我不推以外，基本上我觉得其实比较大的厂牌，基本上它都有他们一定的造车的理念跟实力。所以像刚刚讲的那些车款，我是觉得如果你买二手车自己喜欢，我是觉得都没有问题。买车是这样嘛，你喜欢你就去买它，但你会看到它有很多网络上人家说怎么样怎么样，看你就是要去多做功课，然后买二手车不要被骗哦。然后这个回来尽量，我跟你讲啦，你出车买回来都要整理啦，啊，尽量不要整理太多，那我觉得这样就好了。真的车况好都可以买，不要被骗就好啊。你说哎呀，有人说 DSG 怎么样，有人说像最近有人又说这个四代 Focus 有什么变速箱的问题，其实我觉得像网络是这样，你根本搞不清楚真的还假的。你像三代的 Focus， 很多人在那边双离合器怎样怎样，可是我真的很认真的，我就是真的卖100台就修过两三台而已。那你说它变速箱有多烂我不知道，但是有这样的机会有，可是我倒觉得啊，买了就把这个按剩喝水嘛，计算在内嘛，就像我们常常在讲 BMW 就搞老以为按买的时候把这个计算进去就好了，对不对？那要去发掘它其他地方的不一样的好处啊。今天啊，这个我这两天刚好想到，这很像你在交女朋友 trouble。以前年轻的时候哦，总是会有梦想，像阿呆现在也会有梦想啊。他会想说，我以后的女朋友哦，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好，我交女朋友一定要这个有什么过人的记忆啊、长处啊，对不对？像有些男生最常见的男生哦，我希望这个女朋友可以跟我聊车，那我希望这个女朋友可以跟我怎样？那女生也一样啊，她会希望说我男朋友，我希望我男朋友可以对我很好啊，或者是我这个月经来的时候会拿个1万、2万的叫我去买热水喝之类的，对不对？好，每个人这个年轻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幻想啊，可是其实到最后你会发现这本来就是不切实际的，因为人人都有优缺点。所以哦，这个看一下，这个今天我老婆也不在，对不对？你说我老婆跟我在一起，我有没有优缺点？有啊。啊，她有没有优缺点？有啊。哦，后来你到年纪大，你会发现一件事情，说其实那些优缺点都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们两个在一起的时间，对，是欢乐的，是开心的。比如说啦，今天啊，你像老婆，如果另一半像我这种的，哦，人生做个乐，歌个好唱，话个好讲，对不？生理个大富。你的另一半如果是像我这种集所有优点于全身的人，你会不会每天都很担心说外面的其他的妹啊不小心爱上我，还是说我出去拈花惹草，对吧？哎，围着老公是不是会很担心？可是我跟你讲，其实这个没有什么好担心的。我们吃到这个年纪吼，我难道不知道外面的妹有更年轻的吗？等到这个我老婆50岁、60岁的时候，有没有比她更年轻？有嘛？皮肤有没有更嫩？有嘛？胸部有没有更大？有嘛？屁股有没有更翘？有嘛？配合度有没有更高？有嘛？对不对？我难道我们不知道吗？但是问题来了。咱假卡借你回，我们的重点已经不是刚刚讲的那些东西，那些东西只是表象而已，你知道吗？好，我们也没有时间去干那种事情了，好不好？所以不用担心。来，再来认真，刚开完玩笑哈，我这边要跟一位这个姚先生呐，哈，高雄的姚先生，在这边致上12万分的歉意。来，我先讲一个这个事发过程，好不好？本来这个有一位姚先生是远从高雄来的哈，他要看我们店里面的某一台车子，因为我们这边有这个行事历有打上说是从高雄来的。然后他是约这个下午，我记得是4点钟吧，3点钟高雄来，但是呢，无奈因为早上的10点也有一位跟他看同一台车，结果在12点的时候这台车卖掉，马上拨电话给这个姚先生哈，他已经在路上，而且快到了，这个让他这个浪费了这一趟路的时间，他也说这个特地调了假，调了假休假来，然后这个。我们原本以为这个3点到10点半之间是够的，然后没想到他是自驾前来，他是开车来，所以可能也来不及。那他意思说，就算他坐高铁也来不及了，那也没关系哈，造成他这个非常的生气。那当然，我们也这边也跟姚先生提出了一系列的补偿哈，因为我们没有办法赔你时间呐哈，那这个浪费了多少的时间呐、金钱，你请假的钱呐、或者是时间花费的钱呐、或者是这个油资啊、过路费啊哈，看这个如果金钱。
上面可以补偿，我们非常愿意补偿给他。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如果下一次还有一台一样的车出现呢，我们马上呢让他第一个先看，而且我们派人员直接开下高雄去让他看。哦，这是我们表现唯一能够表现出来补偿的一个诚意跟方式啦。姚先生很生气嘛，他就说他觉得我们这个预约的这个东西要检讨一下啦。那事实上这个状况哦，我们其实很久以前就遇到了，其实想不出什么太大的解决的方案啦。就像有很多的人都愿意说，小师我在住在南部，你们的车真的很难买，然后我可不可以先汇定金？可是其实因为之前也遇过这个状况，我们如果先收了定金，就等了你三天你来了，然后这个看了，哦，我老婆说不喜欢，那我这三天内所有的预约都 cancel 掉，或者是都损失掉了我们这个车子卖出去的时间跟机会。所以之前遇到很多这种情形，所以把这个取消掉。然后就变成说，我在这边要郑重的就是讲一下，就是说很多人会误以为说我跟你预约好看车的时间就等于我这个车必须要等他来。但是我在这边郑重的说，其实不是这样子的齁。预约是预约嘛。好，就是预约并不一定你在你之前我是不会贩售，因为有一些可能一个礼拜甚至两个礼拜前他就开始跟我预约这台车子。好，所以这个可能也没有办法说让你变成说你预约之后就等于是你一定买得到这个东西。好，这个可能就没有办法。啊，所以到最后我们想了半天，我们还是都是以先试过车看过车满意的签约付定为成交为原则。所以我们现在目前的做法是尽量如果有遇到来中南部来的，我们尽量把时间只能把它拉得远一点。我们最尽力可能也只能这样做了啦。好，我们当然是要检讨，可是其实这个我们很早以前就检讨过了啦。就是真的很难去有一个比较完善的做法啦。啊，讲难听一点啦，你先汇定，如果你告诉我你先汇定进来你就一定会买，那没问题。但是问题事情往往不是这样子嘛。对啊，事情往往不是这样。就算这个你说好，小师我现在汇钱给你，我确定要买，结果你来说，欸，小师我看一看，这个我家里反对我买车。就算你说，欸，小师我定金赶完料啦，好厉害，你修修去。好，我跟你说确定要买汇定金，然后你等我那么多天，那这三万块你收走给你吃掉好了，我还吞不下去，对不对？所以也是尴尬啦。对啊，反正这个还是要在这边宣导一下啦。就是一个就是预约不是代表你一定看得到他买得到他，这个是一个。好，那第二个就是我们也会尽量，如果你们在预约的时候告诉我们你从哪边来，大概要多久的时间，那我当然尽量会把时间拉长拉开。那如果真的没办法，我也真的没有办法。好，我们还是要检讨一下，还是跟这个姚先生道歉一下，我们是的确有在检讨，还在讨论更好的方法。那昨天就有一个也是好像台南的客户吧，也是一直说，欸，这个我就是确定要买车 OK 没问题，我先汇定金给你。那我就这个请我们服务人，我说我请服务人跟你联系，我就跟服务人讲，啊，因为最近刚发生这个白跑的事情，我就说那你跟他协调，如果他真的很确定他想了解的事情，你能视讯给他看，然后你跟他讲清楚，他如果很确定你就给他先付定吧。结果讲一讲，他说啊，这个我跟你讲，后来，哦，他觉得说啊，这个没有卫星导航我不要。那你想想看，如果我昨天贸然的就收了他定金，然后他真的来了看了东西说，欸，这波卫星导航好不好，的确这个事情就发生了。我如果礼拜二就收了他的定金开始等他，等到礼拜六来啊，这波卫星导航好不好，啊，怎么办？稀有化。好，但我不是说消费者你不能不喜欢不买或是不能怎样，只是说 有钱收我为什么不要啦。我说白了，我那几台车起来我也在吸金，你知道啊，每个都先收定金，对不对？然后让你们买不到啊，再拍谁排队。好，哦，我下一次来有一台我再给你啊，定金我先帮你保留，吸金大法，你知道吗？哦，所以到最后就是，对啊，这个人有时候收了反而更麻烦啦。你的员工都做多久？流动率高吗？喜欢用年轻人还是有经验的？我不希望流动率高啦，但是其实流动率我觉得还可以接受了。我喜欢用年轻或是有经验的，后来我发现是一半一半。其实我以前，哦，我刚开始的时候我在请员工，我喜欢用没有经验的，因为我认为太多经验会被那个车行这个做法会一直灌输在脑子里面，所以我以前都找没有经验的从头教，我觉得干干净净，因为我不需要话术啊，我也不需要你对车有多懂多了解啊，因为公司已经帮你把很多很专业的东西都已经处理好，然后把一个好的东西交给你去卖了，所以你根本就不需要很懂车，你只需要帮客户解决问题而已，然后你也不用很会说话很多话术，只要客户
的疑问你有办法回答他，帮他解决就好，你就是服务他，你不是在洗他。像我以前有请过在车上做过的，结果他会有很多坏习惯没有办法改，好，例如说这个跟客人的态度啦，或是那个愧靠啊，假设今天客户车出问题，然后打电话给你说，哎，小师，我的车现在怎么了怎么了，然后第一个直觉反应会是推脱，你知道吗？说，哎，啊，你是怎么开怎么会这样，哦，啊，你是最近你有去洗车吗还是怎么样吗，就开始在那边想要找一个突破口，然后再一直问。其实客人有问题打来，你要先这个，像我啦，我的习惯是，好啊，你现在安不安全，或者是你车子是停在，是不是停在安全的地方，好，然后这个你现在正要去哪里，那我再去思考，听一下他的问题，看能不能在电话中教他排除问题，那不行，那要用什么方式去避免他损失太多时间，我们用最快速的方式让他最方便啊。比如说我之前跟大家这个分析过嘛，他说啊，我正要去喝喜酒，二话不说马上车开了，好，去找他，让他去喝喜酒，旧车留给我解决，好，以耽误客人最少的时间为原则，好，类似这样，这个是第一个反应嘛，你要学会站在消费者的立场想啊。像也遇过，之前我说那个 Focus TCM 模组坏掉，有时候他那个坏掉的时候是不能打到的，客人说，哎，我这个 TCM 模组，哎，不，客人不知道是什么 TCM， 他说，哎，我现在没办法打到档，我说好，那你现在先了解嘛，你现在在哪？他说我在桃园，我说那你正要去哪？他说我要去吃饭，好，然后他说我是车停好，他发生的发现，我说 OK 啊，那你去吃饭，好啊，你把你位置发给我，那我们一样马上派这个工作人员、服务人员开了代步车去桃园所在地找他，他也差不多吃完饭出来，那他一样开着我们车走了，或者是直接帮他停好车子，让他继续去逛街什么，我们就把他的车移动走去处理，以不要耽误客户的时间为原则啦。因为我常讲一句话，就是钱很多东西可以买，但时间真的买不回来。好，所以我都希望尽量以这个客户不危险，然后不要让客户花浪费掉太多时间在车子发生问题这件事情上面，这才是好的售后服务嘛，好不好？所以第一件事你要先关心状况。那至于说这个责任的归属在于谁，是客人弄坏的，他自己开坏了，还是我们给他的东西故障了，这个后面再来研究嘛，先当下先把事情解决，不要浪费到人家的时间嘛，那之后再来归属嘛。我跟你讲，讲到这个，其实我也常发生这个事情啊。他不知道会不会看我直播，我没有在要钱的意思哦。其实有很多客户啊，我都是先解决问题为原则嘛。其实很多客户是没有来付钱。好啊，像之前我举例啦，哦 ，N 年前，可能五六年前了吧，有一个跟我买一台 Focus， 他很倒霉，他是 2.5 代 Focus， 我唯一修到一台 2.5 代 Focus 的变速箱就那一台。我记得我卖他那台 2.5 代 Focus 的里程也不高。哦，其实他也开了一两年之后变速箱坏掉，我印象中是这样，拜托我帮他处理，我说 OK 好，那这个整个修完是假设啦，假设是3万块，因为也过一两年保护期也过了，那没关系，那这个我公司这边帮你负担10000块啊，你出2万块，我们就把变速箱修理好就好了。他说好，他就可能也没什么钱，他说啊，小师哥，那我之后再汇给你。我说好 OK， 那你凡事你先处理好原则嘛，啊，车也修好了，那你就加油啊，你就车开，到现在没有联络过我。还有啊，很多啊，像这个上个月也一台啊，齁，有一台老的 GS 也是啊，他就是这个因为里程数开高了嘛，他可能也买了一年多两年，我也忘了啊，反正也是保护期过了啦，然后他的车吃机油很严重啊，齁，他吃机油蛮严重的哦，可能大概3000公里就吃掉一罐哦，然后我就说没关系啊，他说他自己上网查，说外面都说这个很贵啊，然后说哇要6位数以上什么什么什么，我就说没关系啦，问题先解决啦，齁，你就车先牵回来，我先检查，你在网络上研究可能觉得要这些钱，可是我们处理也许不是这样，你就回来，反正我们把事情处理好就好嘛，还是你要换车，你也没有预算换车，好，那我们就先弄。那后来就一样，就是把这个吃机油的问题把它处理好了，我记得我花了应该不到10万，应该是将近10万块吧，我印象中，这可能要问一下我们阿汉，反正就花了好多钱。然后那个我们阿汉就问我说，那这个要跟客人收多少钱，我说没关系啦，你就是看他觉得花多少钱是合理的就随便他这样，然后就车开出去就没有消息也是车就先开 maybe 他想要先试看看我有没有修好，所以我也没有去找他啦，反正就先让他开，对啊，他就先开个几个月看看有没有修好，也许他就会来找我，因为他其实陆续跟我买过2-3台车了，不要想的那么那个啦，
对啊，没有，我坦白说老客户我才会啦，有时候会秀剪嘛，因为这其实我刚讲这客户都是很久以前的客户了，那我会觉得说人家跟我们买了那么多车，或是我们都已经认识了那么多年了，虽然不是那种朋友之间常常在联络或常常在干嘛的打屁的啊，就是这个反正朋友就是朋友啊，对啊，就是久了我就比较无所谓，真的啦真的啦，这个还好啦。最近常遇到一个问题哦，有一个网友在网络上私讯问我，他说他要自售卖一台车，他就问我说，可是呢我的车还有贷款，那我没有钱先去结清我的贷款，他就不能贷款，是这样吗？我说是的。好，他问我要怎么办，我说这个无解哦。所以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车贷跟房贷是不一样的哦。房贷是银行可以你贷完以后，他帮原屋主去清偿，剩余的要退给你，然后你们交屋，对不对？有一个银行是第三方的单位，有一个代书嘛。哦，车子没有，车子是没有这种机制，就是你的贷款先帮他清，然后清完之后车再给你。车贷是没有这个机制的，你自己的车子就是要清完，他才可以过户给他，他才拨款。这个是车贷跟房贷不一样的地方。啊，那个网友就问我说，那小四哥这怎么办？我说这无解啊。好，所以为什么要有车商存在啊？因为我觉得我的人是这样啦。当然你去卖更好价，我是觉得乐观其成嘛。好，然后你没卖给我就算了，我赚不到你的钱就算了，你中间还问我的问题我也都回答你，都没有问题。但有时候到最后这个清贷款的部分，我就会觉得说我们就是靠这个在维生在赚钱的。你问我这些问题，我觉得我也够大气，因为我习惯啊，我本来开直播就是在网络上回答大家二手车的问题，我从来也没有叫任何一个人说，你一定要来跟我买。那我能够教你能够帮你的，我尽量也在花了我的时间去把我知道的东西去教你。那到最后如果又要叫我去帮你处理这个事情，我觉得这太过分，我觉得这有点超过了啦。说实在的，钱我也不会耶，就是你没有钱清你的贷款嘛，你又想卖高价啊，拍谁，你不得已你还是只能卖给我，那我还是帮你清贷款，然后我可以去卖给下一个人，我是第三方，所以我就是靠这个在过生活。但是你如果说你不敢让我赚这个钱，那你就要自己想办法，我也帮不了你，这大家互相嘛，对吧？我没赚到你的钱，这个爱你不到也祝你幸福。最后这个我们妈还是会好好的祝福他嘛，好，买卖不成仁义在嘛，祝你行车平安啦，祝你阖家平安啦，祝你发财啦，好，那种感觉我们也是很诚心的祝福人家。好啦，然后这个还有一个案例啦，我看一下，因为我现在不断跟大家讲说里程其实是查得到的啦，那包含如果你去跟一些自售的买车也好啊，或者是其实有些车商他如果像我们已经有过户回来好，其实我们是查得到原厂的里程的，我跟车主买回来以后过户我就车主了，那我当然我可以去原厂问说，哎，最后一次的这个保养里程是几公里啊？一查就大概知道准不准了啦，所以其实是查得到。我都常常讲，像有一些会在网络上问我说，他在别的车上看到一台车，因为他没有挂车牌，好，我小四哥，我该怎么样查他的里程？小四哥，你常跟我讲啊，要查监理 APP， 对不对？可是他没有挂牌，我说那很简单啊，你直接问车行说，啊，你可不可以给我车牌号码？啊，这样就好啦。他说啊，如果他不给，我说他不给，你就不要给他跟他买啊。会不会给的车牌号码是别台的？有可能啊，可是你总有一天你签约的时候，你就必须要看到车牌号码了。二手车你在买签约，你一定要看到行照或是看到牌灯书你才签约呢，你懂我意思吗？很多人都不知道，其实在我们店里面看车有个流程，在签约之前我们都会把那个资料拿出来给客人看，哦，让你确认颜色啦、车牌号码啦、年份啦，有没有正确。据我所知好像很多的人签约都没有做这个动作，这个大家要注意好不好。喜欢的车付了定金可以帮忙把车开到车主家附近，我们一直都是这样啊，你从台中来买，你买完交车我们就是去台中交给你啊。我上次就是这样抓到柯P的啊，柯P就是去台中交车，然后他要坐高铁回来，然后我刚好出高铁抓到他。我跟你讲哦，其实我如果把这个服务拿掉的话，我跟大家分享，这个对我们来讲其实成本是很高的。你看哦，我的业务假设交到台南好了，他来回一天可能就没了嘛。而且啊，他从台北帮你把车开到台南这段路是有风险的哦。他如果出车祸怎么办？你说车坏掉那个都还好，车坏掉我们修 OK， 他如果出车祸撞到，你说我把钱退给你那个也都算了，那我的服务人员人的安全怎么办？当然我都有替我们每一个服务人员保险，可是保险有人都死了谁要钱，好，所以保险只是说要降低之后的损失，但不是说有保险就是妈吃无敌信心。当然以前有很多人讲，我很想过啊，你可以先叫拖吊车拖下去啊，那一样啊，花了一堆钱啊。你如果叫一个单载的车拖下去高雄，从台北拖到高雄，没有八千也要一万。那你如果叫那种大拖车，有没有？你们在路上看过，上面可以载很多台那拖板车，大概一趟是这个
3500到5000吧，好，看你送到哪里，价钱不一样。问题来了，这么大的拖板车送到台中，送到台南，要放车要放在哪？因为那种大的拖板车都是配合车行的，你要有一个地方让它下来收这台车子。好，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我早就斟酌过，是不是可以取消？其实甚至我们里面服务人员比较资深，也有跟我反映过说是不是可以取消这样子的服务。可是我当初会有这个服务，就是要体恤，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中南部的客人，他要买到我的车是比较不容易的。他有可能刚约好，他正准备出门，就收到通知说，欸，拍谁刚刚卖掉了。好，所以其实真的中南部的网友要买到我的车比较困难。然后再来一个，他们也是一趟路上来，好，可能坐高铁来，可能开车来，然后来跟我们买了这个车。那我觉得我们也不能给中南部的客人什么能给他更好的服务，所以我们就帮他送下去。再来一个是，坦白说，北部的客人比较幸福，因为可以常常见到我，他车子要保养什么他就可以来，好，然后他这个没事要来洗车他可以来。所以中南部客人换一个角度想，他能享受到的服务比北部客人稍微少一点。当然虽然我们当地也都会有安排我们的签约厂配合厂，可是他们认真来讲他们的福利是少了一点，所以我们才希望说给他们更好的服务，帮他们送下去这样。哦，要不然其实这个早就可以把它拿掉。然后第三个，为什么要让服务人下去？我之前也提过，我希望他们下去到了台南，对不对？交车去走一走，吃一吃，玩一玩再回来，或者是你前一天你就可以下去了，带你的女朋友、带你的老婆去走一走，哦，台南玩一玩，然后再交车，然后再一起回来。你报公账我都 OK 啊，真的啊，公司是可以这样给他们报公账。那没有人要用啊，他们就是比较有责任感，他们就回来要继续努力打拼啊。就像我们拍影片一样啊，我去收车我就去吃吃东西，叫这个地主跟我们推荐一下，对不对啊，我们就去当地吃吃，介绍一下美食。我觉得我喜欢这种感觉，边工作边玩的感觉。可是可能他们太忙了，买车跟交车一个人4400。如果我跟你讲啦，花4400就可以让客人自己来交车，我看不要说4400，6000我也花。要不要以后我们就不要交车去中南部了，中南部的客人就是这个自己来交车补贴6000这样，我 OK 呢？你知道我风险，我每天妈当老板压力有多大吗？你每一个我们的下面的底下的每一个滴滴每一个服务人员开着车那边跑来跑去，真的我是很担心的呢。今天还一个说开我的 A250 去回到啊，小师哥啊，我不小心移车的时候擦伤啊，看啊一个点掉漆，哦，好啦，就先这样。啊，也只能先这样啦。你若弄入严重，我是真正我嘛笑不出来啊。啊，那小可回流啊，干啊，就这样了啦。啊，不然怎么办？啊，骂他也不对啊。啊，不骂他，哎，难过啊。啊，就这样。啊，老板当久了，我跟你讲，心态都不太一样。引擎有爆震哦，刚才直喷，通常引擎有爆震，你就要检查一下那个叫做喷油嘴，会不会是喷油嘴的雾化不完全，龟狗哎，喷出来龟狗哎。缸内直喷通常比较容易发生这个问题，因为它的喷油嘴是蛮细致的零件。好了，时间差不多了哈，哎呀，最后再这个推荐一下这个诺托利亚斯哈，我以后这个健身更有成果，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不好？油油的，好啦，大家晚安啦，大家晚安。